果宝宝在2岁以内有以下的特征，我们做父母的要多花点心思了。当我们带宝宝到一个陌生的环境，或是接触到一些陌生的人，而宝宝有一些惊恐、困惑，或者是不会脸上露出笑容来的话，表示这个宝宝比较敏感，他对环境的认知可能比同年龄的孩子要强大很多。这个时候我们做父母的得好好的来培养他了。